弟兄姐妹，大家好！我们几位是福音传道人联盟的几位牧师和一位师母。我们几个人对基督徒的教育很有负担，在这里和大家分享，主耶稣在升天之前颁布大使命，叫门徒去，使万民做主的门徒，奉父子圣灵的名给他们施洗。凡主所吩咐你们的，都教训他们遵守。教训一词是教导的意思。在新约圣经的教牧书信中，保罗也叮咛提摩太和提多忠心教导上帝的话语，并将教导真理的责任传递给下一代人。在旧约圣经里啊，上帝也命令他的百姓在进入应许地以后，要把上帝吩咐的话都要记在心上，也要殷勤教训他们的儿女。无论他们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也要记在手上为记号，戴在额上为经文，也要写在他们房屋的门框上，并他们的城门上。上帝的百姓需要将律法从口头传讲出来，并且在生活中展示出来，他们的家庭和公共领域都应该被上帝的真道所充满。当今时代，依据圣经真理，对基督徒和基督徒的下一代进行基督化的教育，是教会和基督徒家庭的当务之急。这是上帝对我们的命令，也是我们在这个时代迫切的需要。在这个后基督教时代，主流的教育系统被敌对圣经真理的世俗思想所充斥，公立教育的模式将同一代的孩子从家庭里抽离出来，集中在一起，接受统一的思想灌输。这种做法必然疏离了家庭关系，也势必造成两代人之间巨大的代沟，为基督徒的信仰传承造成巨大障碍。另一方面，实用主义、心理学等思想支配着当今社会主流的教育理念，在后现代主义的背景下，主流教育培养了孩子们否定权威的反叛意识，崇尚个人主义和相对主义的价值观，进化论、乌托邦主义、人本主义、相对主义支配了教学的内容。学生阅读的书籍充斥着女权主义、同性恋文化、多元文化主义等意识形态的宣传。所以，美国的基督徒下一代信仰流失率一代比一代严重，基督徒在信仰的传承上的节节败退，固然有很多原因，但教育这一政治的失守是不容忽视的因素。在教会内部，基督徒期待通过主日敬拜和主日学给孩子们讲一两个圣经故事，或者学习一段圣经来培养孩子的信仰。然而，事实证明，熟记许多圣经故事的孩子们，到了年轻时代，离弃信仰是大概率事件，因为几个圣经故事和零星的圣经经节不足以对抗系统性的世俗主义的教育浪潮。这并不是因为上帝的话语没有能力，而是因为这场属灵的征战渗透在教会、家庭、学校和社会等各个领域。仅仅凭借主日两个小时的教导，不足以赢得这场征战。另一方面，成人基督徒在教会中所接受的教育，也通常与社会现实脱节。教会的教导通常没有充分让会众认识到当今时代的信仰危机，所以，身为家长的基督徒对世俗化教育对孩子们心灵的危害认识不足，也没有警惕。我们急需认识当今时代的教育危机，从教会和家庭开始，恢复基督化的教育。在教会里，基督徒需要觉醒，认识到教育本质上是一场属灵征战，并认识仇敌的计谋和欺骗人的招数。在针对下一代的教育方面，我们应该采用以家庭为中心的教育模式，让社会不再肢解家庭，而是让家庭关系变得更加稳固，让信仰在家庭里得以传承。在教育的理念上，无论是家庭教育、基督教学校，还是教会的主日学，让我们摆脱以人为本的实用主义教育模式，恢复我们对真理权威的尊崇。在教育的内容上，
让我们不满足于众多学科中添加一两门圣经课，而是将圣经原则充满在所有学科之内。这是一个任重而道远的属灵征战，愿我们从观念的更新开始，以基督化的教育为目标，在教会和家庭寻求回归之道。以赛亚书54章13节，你的儿女都要受耶和华的教训，你的儿女必大享平安。